朋友们很关心这儿的价格到底怎么样。今天我就给大家起底一下岛上餐厅的价格。都吃完了，那须子尾巴都吃完了，我才想起拍照来。这个虾都吃完了，一盘虾，哎呀，这个忽然忘了一干净，太好吃了。这个炸鱿鱼太好吃了，我每次来这儿都点炸鱿鱼，海边这种鲜鱿鱼炸的特别好吃。一般海边餐厅呢，靠酒水挣钱，要么就是靠很贵的鱼。像这种 Virgin Mojito 一般卖到5欧元一杯。最蛋疼的是，我点了一个这个深海鱼，餐厅服务员呢服务的比较好，他会把这个鱼刺全给你剔出来。服务员剔刺的时候，我没好意思拍视频。这种鱼一般40欧元1公斤，我这一只是65欧元。如果不点这个的话呢，整体能便宜很多。我带大家看看菜单吧。那个虾，它的虾，这个 shrimp 这个虾19块钱，虾是19块钱。完了再要一个这个。奥迪还要了一个茄子吧，那个茄泥，跟国内有点像啊，茄泥，应该是这个，要了一个这个垒茄子茄泥，这人民币欧元4块钱的话，人民币48，32，你就算吧，200、160，反正就200-300块钱吧。就我一个人吃的话，大概20欧元起步，就是起步啊。完了，现在问题是不到饭点了，刚11点啊，这边正在吃了。完了，这边刚刚买单走了一个，这儿一大家子，这一桌得有将近20个人，16、17个人加上孩子，他这一桌一人10块钱的话，加在一起就得，那就不少呢。我开个海鲜馆绝对赚。这旁边都是人，基本开海鲜馆他没有空的，就在海边。很多老外吃东西啊，他不是吃这个饭有多好吃，他要的是这个景色，这感觉。我们一起后厨看看吧。这够大个啊，这一大盘行，这一盘也行哦。行嘞，那嘞，我在后厨呢。行了，出去了。我跟他们都混熟了，没事就往后厨跑。